大家好，我是小冉。现在北方天气已经很冷了，相信大部分人都已经用上天然气取暖了。说起天然气，肯定是有人害怕这个天然气会爆炸。现在我就给大家讲一下天然气为什么会爆炸，在什么情况下才会爆炸。天然气本身是不会爆炸的，只有在天然气泄漏的情况下，当在空气中的浓度达到一定的浓度，才会遇到明火才会爆炸。就好比方说，一间屋里有天然气泄漏，然后到第二天早上或者半夜你打开灯就可能会爆炸。所以说大家不必害怕。下面我就给大家讲一下怎么防止天然气泄漏，怎么有效的防止天然气爆炸。在使用这个壁挂炉之前，首先要检查一下室内的天然气管道是否存在漏气情况。怎么检查呢？用那个洗洁精滴几滴放到水里搅一下，然后用黑壶或者刷子刷在这个接头的地方，这个天然气接头的地方都要刷一下，然后看看是不是会起泡。如果起泡就说明存在漏气情况，就赶紧通知天然气管道维修人员来维修。再有，现在用天然气都是刷卡，先在卡上充值才能使用天然气。现在充值非常方便，在手机上就能充。所以说你充值的时候最多不能超过200。就算你房间有天然气泄漏，当你泄漏完了这200块钱的气，它马上就会给你停掉。这200块钱的气就算全部卸掉，也不至于达到爆炸的浓度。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一下交那么多钱，万一房间有天然气泄漏，并且泄漏到一定浓度，